我是铁道的小安排走 Live， 在2018年4月13号民雄站13:08所拍摄的是2154金融三星号嘉义的微笑圈了，二代微笑圈了。准备实际民雄站，谢谢各位观看，喜欢的话可以多多按赞，请多多订阅我的频道以及观看我的影片。谢谢各位观看2154次金融三星康金融的康嘉义的二代微笑圈呢，准备驶进民雄站第二台二代微笑圈呢，是吧？今日所拍摄的第二列二代微笑圈呢，是吧？2153次金融三线康嘉义的二代微笑圈呢，准备驶进民雄站。本次列车沿途停靠民雄到嘉义区间中途各站。下一站嘉北，谢谢各位观看，喜欢的话可以多多按赞，请多多订阅我的频道以及观看我的影片。感谢各位观看2154金融三星号嘉义的，因为800型二代微笑号全程准备驶进嘉义站，民雄站 ，sorry， 是民雄。也第二列二代微笑圈了，对吧？只是我搭的2163也是二代微笑圈了。来就看看那个看应用，因为890加一889二代微笑圈了。驶进嘉民雄站，谢谢各位观看。喜欢的话可以多多按赞，也请多多订阅我的频道以及观看我的影片。谢谢各位观看，再见，拜拜。